29歲被告賴俊樂，報稱殯儀業從業員，前年7月喺沙田新城市廣場向警方投擲水樽，裁定暴動罪成，入獄28個月。區域法院法官練錦鴻判刑時指，被告與示威者有阻礙警方執法嘅共同目的。現場有人派物資，被告掟水樽前已有多人向警員投擲雨遮等雜物，所以唔係孤狼式襲擊。現場係沙田大型商場同交通樞紐，斥責被告漠視他人權利，自私且不負責任，係直接挑戰法律。連官又指，前年下半年香港經歷前所未有嘅社會動盪，暴力逐漸升級，香港形成不對等內戰，指責有不負責任學者、政客及商家喺國際上推波助瀾，引起極大風暴。事件後來觸及民生、經濟甚至國家層面。連官認為案件本質源於對政府不滿，但冇理由發洩喺維持秩序嘅執法者身上。認為被告不單參與暴動，更係基本參與者之一，目的係令警員受傷害，等市民合理害怕佢哋嘅行為，甚至令商場或他人財產受到破壞，影響社會安寧。裁定被告暴動罪名成立，判處入獄28個月。案發於前年7月14號，至少100人喺沙田新城市廣場內聚集及包圍警員。被告與另外4人向警員投擲物品。由於被告冇戴口罩，被警方透過閉路電視片段認出。舊年3月被捕。錄影會面中，被告承認曾將水樽掟落地下，又稱因為現場太多人阻擋佢前行，因而發洩情緒。